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与你分享 SS Family， 我们现在在苗栗竹南，这里呢是狮山多功能运动场。哇，这里真的超大的耶，这是一个还算蛮新的一个共融游戏场哦，很多好玩的哦，我们要开心的去玩咯 ，Go！嗨，来，一二三 ，Go！ 哦，那你拍一下吧。耶！哦。航航太厉害了，居然从下面爬上来，其实这还蛮高的哎。航，你小心啊！航，来来来来，哦，心脏很大颗。好的，走。换我挑战一下这个蓝色的，哇，小孩真的很厉害哎，哦，然后这个很滑，我觉得我会飞出去，走，哇，这个就是知名的火焰山溜滑梯呀，超好玩的。Hello， 志宝。嗨，志宝。太亮了，太亮了！你也坐着，我来转。哎，你坐好啊，坐好，坐好。我站着。你这样子会跌倒，我跟你讲。妈妈，妈妈妈。好，小心啊。据说是个戏水池，听说以前有人在那边玩水，但是为什么现在没有开放呢？今天也很热啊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开放啊。这边还有这个彩虹的喷水步道哦，打他。哇！这是什么啊？里面好像黑板一样，很多人在上面作画。好，我们再看别的地方吧。Go！ 好，你这样，你抓紧哦，你抓紧哦。抓紧哦，抓紧，抓紧，抓紧。是吧？我要爬的。我害怕。这边。妈妈，妈妈不要玩啥？妈妈。妈妈。感觉屁股要着火了。好，站起来。哇，这是什么隧道啊？
哇，原来后面有这个攀岩的。你喜欢走山洞吗？干嘛？你有那种幽闭恐惧症啊？我困在里面，我爬不起来。哇，这大蜘蛛网，去啦！那我们请一个姐姐帮我们示范一下，伸手脚进去。Hello。秀仪 ，Hello，Hello。糟糕了，他都很灵活，一下就上去了。航航也要上去耶，妈妈可不可以救援一下？妈妈害怕。哦，其实蛮陡的哦。加油加油！啊！啊！摄影师也很辛苦。他是猴子是不是啊？小鸭每天都爬上去，还在那边。啊，他想问我啊，我们很认真。好。加油加油加油！行吗？哈哈。谢谢舅姨姐姐。好。上来就到这个溜滑梯这边了，好 go。Hello。现在换芝宝要穿公主装爬上来，穿公主装很不容易，但是他一步一步向前走啊。他到第二层啦，加油！芝宝要帮忙吗？不用，他登顶啦，成功耶！我要来溜滑梯喽！哇，这溜滑梯其实还蛮不容易的，来，预备，出发！好快好快好快！哎，瞬间滑了一半。Hello, Steven。真的。快点快点！我现在下不去了。航航来了。哇，真的假的？哎哎，航航在后面追我。Hello, 航航。耶！航航，我来了！哦哦哦哦哦！你要走啊？往前，靠近你这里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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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！不要在那边！航接过。超快的，真的刹都刹不住。这个火焰山溜滑梯真的怎么玩都不会腻，超好玩的。虽然要挑战这个是比较歪的，我看他等一下能保持什么样的状况。有身手小捷，真的。去了，要挑战这个蓝色鬼那个溜滑梯，来吧！为什么你这么稳啊？很快，真的超快的，好刺激，好好玩啊！小心我撞到你！不会，来吧！哇！我也有那种加速感，其实你裤子还蛮滑的。真的，我裤子是那种有点像泳衣的材质。对对，比较清凉型的，所以可能比较滑，飞得比较远。飞得太快。哇，徐拉，那个是什么啊？前面是沙坑区哦。如果想要玩沙的小朋友呢，自己带一些玩沙的机器来就可以玩喽。对，玩完了，那就是冲一下脚，把沙子都冲掉哦。扛了，好。
快点，我们去抓姐姐。他们已经变得超会爬了。四山多功能运动公园真的很好玩哦，欢迎大家来苗栗玩了。谢谢大家，我们是与你分享 S Family， 第五的频道给我们按个赞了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